米饭也给我上一盆吧。那是个大盆子嘞，吃得完吗？我的天！米饭没收钱，那收费拿水来吃。新奇的广进小美女们说大家饭仔，今天来了武汉的洪山区啊，这里是马湖新村，还是一家居民楼里升级的餐饮馆子，100块吃八方，老板给烧了72个出。有没有吃的？现在没有，要不现在点菜可以。菜我就不点了，你给我安排一桌吧。你们家拿手的菜？我们这拿手菜一个人可以吃多少人？你少吃一点。安排100块钱的菜。安排100块钱的菜。啊，你们家开多久了？我们家开了15年了。你就跟我安排100块钱的菜。没事没事，那放在这就行。搞点你们家拿手的菜。可以。包含米饭吗？米饭没收钱，那收费拿水来吃。那可以。小店是吧？几个人啊？一个人。你是打包吗？我就这里吃。你在我们去做一下吧。反正就是100块钱。啊。多了也不多出钱。一个人够了，够了。搞瓶汽水呀。配米饭吗？米饭有盆吧。有盆呢。米饭也给我上一盆吧。那是个大盆子嘞，吃得完吗？我的天！好，谢谢，太香了，看着都有食欲啊。鱼子啊，哎呀，漂亮，满满一锅啊，里面有鱼子、鱼泡、豆腐、青红椒，上面还撒了一些蒜苗，咕噜咕噜的，汤汁看上去也是特别浓稠啊。这小鱼泡太脆嫩了，再来一块，脆嫩中还带着一点糯，好过瘾。金黄金黄的鱼子，哇塞！它里面还有这个红萝卜丝，再来一勺鱼子泡饭，到位，谁吃谁不迷糊啊！啥毛病都没有，就是比较费饭。这么香的鱼枣泡饭，咱们干饭是认真的，鱼泡。要想下饭，鱼汤泡饭。吃不完吧？吃得完。吃得完呢？吃得完。就一个字，太香了。为什么？你刚才给我了呀？不用了。哎呀，说收100就行了，你要点剩了要我。该多少是多少嘛。汤泡饭太绝了，开单子。